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二月三日，欢迎收看本期的旺旺微波，我是 Cherry。路透社二月三日引述缅甸警方的一份文件披露，缅甸警方已经对被扣押的缅甸领导人昂山素姬提起指控，罪名是违反进出口法，并寻求将其拘留至2月15日。上述来自缅甸首都内比都一家警察局的文件显示，调查昂山素姬住所的军官发现了非法进口且未经允许使用的手提收音机。与此同时，在北京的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三日首次公开否认有关缅甸政局变化背后可能有中方暗中支持或者默许的媒体提问。他还表示，2月2日安理会就缅甸局势举行了内部磋商，中方也建设性参与了相关讨论。路透社报道，中共国务院委员外交部长王毅上月在对缅甸首都的一次访问中会见了该国官员，其中包括该国国防军总司令敏昂莱，他本周在政变中夺取了政权。香港版国安法实施至今，导致大量香港民运人士被捕入狱。香港警务处处长邓炳强2月2日在记者会上回顾2020年香港治安情况与警务工作。他证实，国安法在港实施逾半年以来，警方共拘捕97人。邓炳强也提到，2020年警务人员被捕数字比起2019年要多出21起案件，增幅近90%，总共有45名警察被捕，而当中逾80%是警方自清门户。邓炳强声称，这些案件都令香港警方感到羞耻，其中2起案件是香港警员的刑事案件，目前已经有13名警员牵涉在内，他誓言警方一定会详尽调查。邓炳强在记者会上全程佩戴口罩读稿，期间对着媒体义正言辞地说出，作为警察更加需要知法犯法，引发网友在脸书直播中留言抨击，终于承认了，你也知道香港黑警知法犯法。而邓炳强事后则对媒体澄清是口误，称可能是自己讲不清楚，实际应为知法守法。根据尼尔森和 Variety 的数据，在没有前总统唐纳德·川普掌管白宫的第一周， CNN 的黄金时段收视率大幅下降。数据显示，该网络在11月的2020年大选中蓬勃发展，与去年同期相比获得了 135% 的总收视率增长，并在25至54岁的关键年龄段击败了福克斯新闻和 MSNBC。CNN 还专门在选举周期间脱颖而出，似乎均590万观众的成绩战胜竞争对手，不过这些收视率可能是短暂的。根据 Variety 分析的数据，在1月25日至29日这一周，也就是拜登总统上任的第一周， CNN 的黄金时段收视率与前一周相比，总观众人数下降了约 44%。 CNN 收视率大幅下滑支持了一些媒体专家的观点，即拜登的当选可能对电视不利。然而 Variety 指出，川普的弹劾审判定于2月初开始，或使他重新成为有线电视新闻的焦点。据中央社2月3日报道，白宫国家安全会议发言人霍恩2日在答复有关印中边境对峙问题时说，美国对北京企图恫吓邻国表示关切，正密切监控并与盟友站在一起。据印度新闻信托社说，这是美国总统拜登1月20日就职后，拜登政府首次对印度与中国从去年5月起在拉达克东部发生冲突与对峙作出公开回应。随着中国增强军力，不断在台海、东海、南海、中印边界等有争端地区采取军事恫吓行动，印太安全问题成为全球关注的焦点。美国提出印太战略，并支持美日印澳四方安全对话作为安全架构，来对抗中国日益增强的自信和破坏区域安全的行动。据该报道，在印中拉达克东部对峙与冲突爆发后，虽然双方进行9轮的军事指挥官会议和多次的外交管道接触与会谈，但双方各自坚持立场，这场印中间45年来最严重的冲突迟迟无法解决，印度也逐步升高对抗中国的手段，甚至还有许多智库及学者主张印度应联合包括台湾在内的民主国家一起对抗中国。
据法新社报道，人口近900万的以色列目前已有35%接种了第一剂新冠病毒疫苗，另外有180万人已完成二剂的接种程序，效率独步全球。不过，专家指出，根据数据来看，以色列施打的辉瑞 BioNTech 疫苗的确可防止接种人出现重症，但是否能达成群体免疫仍是未知数。据以色列医疗体系的马卡比创新研究中心统计，辉瑞疫苗必须在接种完的第13天后才会显著生效，已接种第一剂的民众在第13天后比起12天内刚接种的民众感染率下降了 51%。 以色列公卫专家巴尔巴什表示，疫苗的确有效地降低了重症发生的几率，但依然无法知晓疫苗是否能减少病毒的传播速度。尽管以色列一边进行疫苗接种计划，又在12月27日开始实施全国性的封锁措施，但该国每日仍平均新增2000例以上的确诊。巴尔巴什表示，如果你每天都有关注新增案例数量的话，你会发现过去的一个半月中确诊数并没有减少。我们目前还未能确定接种疫苗是否能有效地降低病毒的传播速率。中国北京一名男子上个月出现发烧、头疼的症状，到医院就诊后向疫调人员谎称未到过中高风险地区，导致院方第一时间未对他进行隔离治疗。而当日男子确诊新冠肺炎后，他又隐匿真实的踪迹，直到近日调查发现男子家中除了经营学生食堂，还会做接送学生上下学、协助送小诊所病人就医的生意，但他却谎称自去年12月就在家待业。最后经过疾控部门调查，确认这名王姓的男子密切接触者达到926人，包括经营食堂而接触的儿童21人、儿童家长23人。截至目前，王男家中的6人全部确诊，其中4人为无症状感染者。另外，该男子密切接触者中有2名儿童、1名儿童家属确诊。目前该男子正在隔离治疗中，但公安局已经以涉嫌妨害传染病防治罪对王男立案侦查，司法机关将予以追诉。据法新社2月3日报道，七大工业国集团 G7 发表声明谴责缅甸军事政变。声明说，加拿大、法国、德国、意大利、日本、英国和美国的七国外交部长以及欧洲联盟高级代表一致谴责缅甸军事政变。G7 外长们还表示非常担心昂山素姬等被捕政治领导人的命运。声明说，我们对缅甸国务资政昂山素姬和总统温明等政治领导人和公民社会活动人士遭到关押以及媒体被当作对付的目标感到十分的担心。G7 各国外长呼吁军方解除紧急状态，并容许外界对最弱势的者提供人道救助而不加以限制。这些外长的声明中说，我们呼吁军方立即解除紧急状态，恢复民选政府的权利，释放所有遭受不当关押的人，并尊重人权与法治。11月的选举结果必须尊重，同时国会应该尽快开议。路透社2月2日引述多名知情人士透露，疑似中国黑客在去年利用 SolarWinds 的软件缺陷侵入美国政府电脑系统，该事件标志黑客组织破坏网络安全的手段正在更新升级。获得该案情况简报的消息人士表示，美国联邦调查局最新发现，美国农业部的联邦薪资处理机构国家财务中心是受到此次黑客行动影响的组织之一，成千上万名联邦政府雇员的数据可能泄露。据报道说，这次网络攻击的疑似中国黑客所利用的软件缺陷与美国指控的俄罗斯政府特工攻击形式不同。当时俄罗斯被控以黑客手段劫持 SolarWinds 的网络监控软件 Orin， 侵犯了多达18000家客户，包括敏感的联邦机构。但目前无法确认有多少组织受到疑似中国黑客的攻击。消息人士表示，黑客利用了中国网络间谍此前使用过的计算机基础设施和黑客工具。由全球约180个人权组织组成的国际联盟2月3日联署公开信，呼吁各国领导人关注中共的人权记录，抵制2022年北京举行的冬季奥运会活动。据悉，人权组织此前曾联合向国际奥委会发出呼吁，要求该组织针对中共政府在新疆大规模强制关押维吾尔等穆斯林少数民族以及打压香港民主运动等人权破坏，取消北京的冬季奥运会主办资格。但国际奥
委会以自身的体育团体身份为由，拒绝就政治诉求作出回应。而在距离2022年冬季奥运会开幕仅一年之际，包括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和国际西藏网络等人权组织再次发起联署，呼吁各国政府采取抵制行动。公开信敦促各国应确保奥运活动不被中共政府利用，从而成为更严厉侵犯人权和打压异议人士的工具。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当天则在北京举行的例行记者会上抨击国际人权组织的抵制呼吁是出于政治动机，不会得逞。好了，以上是本期万文微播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见。